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进气系统的改装。在之前的影片里面，我有跟各位介绍到，原厂型的空气滤芯、高流量空气滤芯的改装，还有进气端，就是机器箱之前的进气端的改装。因为像我们这型车，Tierra 伊萨姆323，它原来的进气管是在排气头端的上方，就是有一个类似本机的造型的那个进气孔。然后因为说实在话，头段这边是非常热，虽然那块机器箱它是塑胶材质，但是毕竟高温在下面是烘烤，你会造成说它进气的温度会比较高，会比正常外面的空气高蛮多的，所以后来我是改成这样子。第一是避免进气吸到比较温度比较高的空气，然后再来就是我希望它能够吸到下方一点的空气。然后在之前那篇我有介绍到，我这支软管我是接在这边，大概在这一段。因为以我们这型车来讲，这边是整个都是空的，里面都是空的，所以我的软管大概就是凹在这边。然后我希望在行驶过程中，因为我没有装雾灯，所以应该很多空气会往这边进去，然后这边就可以吸到比较温度比较低的空气。然后我会装的比较高，是因为我也是会怕吸到水汽，所以我这边也是建议各位朋友，如果你们要像我一样改那种软管的话，你的位置不要太低，因为你位置太低的话，如果譬如说在涉水的时候，你以我这型车，如果你装到这边，基本上就已经快到轮子的一半了，所以如果你涉水的过程中，很有可能会吸到水。虽然改这支管子它并不是全部的密闭，它不会像吸管一样，你就算下面堵到，这边还是会稍微吸气，所以不用太担心说水会直接整个吸进去，那个不太可能。那以进气系统的改装，最简单的就是更换高流量滤网。因为原厂型的话，你只要把原来的机器箱打开，把原厂那种棉纸类的那个原厂的滤网换掉，换成高流量滤网就可以了。这个是最简单的进气改装。然后再来就是像我这样子更改它的进气的管路、进气的路线，然后再来就是进气肥肠。以原厂的进气软管来说，它多半都比较细，然后会改这种比较粗一点的进气肥肠，是为了要应付节气门瞬间大角度开启的时候，它的吸气量会比较薄一点。这就像之前很多会像喜美会改一支很大很肥的那种无线的肥肠，那个玻璃纤维的，然后前面是接，样子跟这个很像，只是它大了非常多，然后它前面直接接香菇头，那个就是为了因应瞬间开启跟你全油门的时候那个吸气量它会比较薄，但是改那样改太粗大的话，很容易造成低速的扭力不足、低速的无力。所以以肥肠来讲的话，进气软管来讲的话，我就是建议不要改太粗。基本上，进气软管、空气滤网跟这次进气管的改装都是算很简单，只要你有一些基本的工具，然后材料都充足的话，要改装都很方便。其实这个改装，这边必须声明，改装并不是说你改了一样东西就会有很大的效果。其实改装是一步一步的叠加起来。
我举个例子好了，像你如果改了高流量滤网，但是你的前端，像我们这型车，你的前端就算吸到了热空气，你的空气通过率再高再快速还是没有用，因为你吸到的还是热空气。因为以空气来说，温度越低，它的含氧量会越高，所以你以进气的改装来讲，第一步就是要增加它的流量，跟降低它的吸气温度，这个是两个先决条件。那肥肠端就是我刚刚讲的，它必须，因为你前面已经可以供给它比较充足的空气。如果你这个管径没有改的话，你这边它所得到的效应就只有温度的降低。因为你这个滤网，就算它的进气效率再怎么好，这个管径没有变动的话，它进去里面的空气流量还是一样，只是可能瞬间会好一点，然后再改了进气肥肠以后，它的效率会更好，因为它可以去增进它的吸气效率。那今天最主要聊的就是节气门，这个可能就比较有点难度了，除非像我们这型车，原厂的我们可以留用里亚塔的 1.8 的，它那个口径会比较大，它不用去车就比较大。那如果你们的车型没办法留用的话，可能就必须把这个拔下来，把你们的节气门拔下来，送去车销。像这一颗以前跑比赛在用的，我没记错哦，我这颗是喜美的，你可以看到它外面已经车到非常非常薄，然后里面的孔，里面的蝴蝶法也加到非常大了。这个上面标604 mm， 我忘了，这个好，这个非常非常久了。然后你可以看到旁边都破掉了，因为车道太薄，有时候在锁这个束带的时候，这条束带的时候锁太大力，或者不小心敲到它就裂开了。所以这一颗后来就是这个还是可以装啦，只是变成说你的肥肠可能要延长一点，要盖过破损的地方，装到更里面这边，然后锁紧，还是可以用。然后这一颗就是那时候有摔到，然后一些这个插头的那个座都摔破了，所以这一颗后来就换下来了。我拿我这颗好了，这颗是电子节气门。以原厂的节气门，我们先不要说它是电子节气门，我们以原厂的节气门来说好了。这边可以看到它的管壁都非常非常厚，这样子比较应该就看得出来，它的管壁都非常厚。那所要做的改装就是把这个孔削薄，增加里面这个孔的直径。其实以进气效率来讲的话，你如果只单改加大节气门，你前面都没有改的话，它的功效可能只有高一点点，因为前端都没有改的话，你这个就算加到再大，它前面的吸气量不足，供应它的话，还是没有的，它只会流速加快。但是因为孔径加大，变成引擎的吸力就会更强。就像我们喝饮料好了，就算你的肺活量再大，但是你的吸管太细的话，你在吸那罐饮料的速度可能会比一般人快一点点而已。但是如果这时候你把吸管换粗一点点，这个时候你在喝饮料的速度就会比一般人快非常多。一样的道理，你的肺活量够大，但是你的吸管都太细，
你可能会吸的比一般人，你可能会吸进气量会快一点点，但是这就丧失掉了你改加大节气门的效益。所以说改加大节气门要记得前端一定要动，前端要跟着动。其实以现在可能一般人比较熟悉的改装术语，可能就是什么1阶啊、2阶、3阶一样的道理。如果你要改装进气系统的话，要记得滤网这边可以算是1阶，因为这个最简单，你只要打开换上去就完成了。但是它只能增快一点点的空气效益。那如果你有在改前端的进气管，改变它的位置，降低它的吸气温度，这个可以算是2阶。那以肥肠端来讲的话，这个可能就可以算3阶。然后其实以我们这型车来讲，多数会改到加大节气门的朋友，一定会跟着把这支进气气管换掉，换成它的里面的容积会更大，好像是换日规 1.5 的吧，我忘记了。那一支进气气管，它这边有个管子，这边是连通的。那一支据我的了解，最主要的功效就是增加这边里面的内容积，然后确保就跟有点像进气肥肠的感觉一样，你这边的容积大了，它里面随时随地都有够多的空气去应付你的瞬间的加速，它的进气量。但是这两个要一起动，其实就像我刚刚讲的，以任何改装来讲，它一定都是叠加上去，它不可能单独说你只改了一样东西，它就能得到很大的效果，这个几乎不可能。你就算改涡轮好了，你改涡轮，你周边的东西都要跟着动。回到引擎工作的3要点：空气、燃料、点火，这个是相辅相成的东西。像有在看我影片的朋友都知道，我火星塞也换了，我的卡尔也换了，那我的系导线也换了。如果像我目前来讲，我下一步必须要动的就是喷油嘴跟汽油帮浦换成比较高压的，然后可能喷油量会比较大一点的喷油嘴。但是说实在话，你要马儿好，马儿跑，马儿不吃草，这个不可能啊！你只能要求说增加一点油耗，但是可以得到更好的引擎效能，引擎的动力，这个是合理的范围。那像其实我并没有换装这一颗，因为以我这台车来讲，它先天的缺陷就是它是自排设定，它的动力传输的消耗会比手排的消耗大很多，所以以自排车来讲，我说的自排是纯自排，不是像现在的所谓的什么自手排、自动的手排，就像 SMG 那种都叫自动，它是手排变速箱，但是它是靠电脑去帮你操作换挡。然后像现在什么一些双离合啊，那些都算于自动的手排。那手动的自排，其实我觉得这是有点噱头啦，因为毕竟你本体还是自排，不像现在的比较新式的自排变速箱，它有点类似于手排跟自排的结合体，它除了靠那颗扭力转换器再去做动力的转换以外，它后面还有离合器片，就像手排的离合器片一样，它可以提供更好的动力传输，降低它的动力消耗。然后回到我们今天的主题，也就是因为我的是自排，所以我改再多可能会提升整车的动力表现，但是
提升的效益只有一点点，所以而且我这台车是主要还是代步为主，不是在玩乐的车。如果玩乐的车，我可能会去找一台手排的回来玩。那加大节气门绝对是立竿见影的改装，然后重点就是你动了节气门，你动了进气系统，记得点火系统跟供油系统一定都要跟着动，这样子你得到的动力提升会很明显。如果你像我只是想要车子的表现好一点，动力好一点，你可能就是像我改前面这3样，进气软管、空气滤网跟进气端的降低进气温度，这样子基本上就会好一点点了。那如果对进气系统还想要更深一级的话，就是加大节气门。然后其实这个我是觉得如果有东西可以换是最好，当然换到这一个真的就是工程比较大，你整个进气系统要拔掉，然后要拆很多东西，所以可能看每个人对动力的需求啦。如果当然给别人施工很快，你只要钱花下去就好。如果自己施工的话，可能自己就是要小心一点，然后拆装什么东西都要注意一点。如果车型没有进气吸管可以留用的话，改个加大节气门也是有效果，只是它的效果可能没有搭配加大进气吸管来的明显。这样子是很简单的，其实工程不多，你所需要拆卸的东西不多，但是重点就是你要找得到东西改，进气软管啊，然后滤网是一定都有，空气滤网一些大厂牌他们都有，几乎市面上的车子几乎都有对应车型啊。然后比较麻烦的就是可能进气端的软管位置，你们可能要自己想办法。我本来是想要把它往下跑，直接从这个管子往下跑到这边。我本来是想要直接装到这边来，或者在这边，因为这边的撞风效应是最好。问题是我的水箱跟前面的一些水箱支架那边的空隙太窄，你能够通过的管子变成很细。问题你管子细的话，你就会造成进气阻碍，所以从这边跑我可能还要想办法。我是知道有一种改装方式，就是一样是用铝管，但是变成说，因为它虽然是圆管，你如果口径不变，你可以把它挤压成扁的长方形，然后就可以塞到这个里面去。我现在是在想这个要怎么去没有，因为那个挤不好，这支管子就会压坏，所以这个还是要想一下办法。好了，那这个就是今天的进气系统的改装介绍跟需要注意的一些小地方。好，谢谢各位，拜拜。